今天咱们的小故事啊，是天津一位网友阿姨给我提供的故事素材，在这里啊，老海表示衷心的感谢啊。咱这位网友阿姨今年已经70多岁了吧？这说的是在20几年前，也就2000年年底的时候，那时候他们家那边可能是有拆迁，然后一块就被安排到天津市河北区的一个小区里面这个生活了啊，估计是拆迁房什么的，一块统一啊，就是说安置到那儿了。哎，也都是新房，也非常好啊，生活各方面也比较方便。然后呢，你想搬家，头一天就搬家，搬家完那一天就特别的累。等转天呢起来，你家里头或者他爱人该上班上班，孩子该上学上学都走了，留在老阿姨自己一个人，当时50出头是吧？在家呢收拾东西，哎，就是他家自己在收拾东西的时候，哎，忽然间他就听见他们家这个厕所的门吱扭吱扭的这样响，就像有人在推那个厕所门一样。一开始响两声呢，咱家也没往心里去，就觉得是不是风吹的干嘛的？哎，就是该怎么收拾还怎么收拾。过了一会儿，又听见那个厨房厕所的门啊，吱扭吱扭的这样，就是来回这样响。然后咱阿姨呢就觉得挺奇怪，就看了一眼，一看也没人啊，也没干嘛，是吧？哎，然后呢，他就过去了。过去之后呢，就把那个厕所的门啊，那是20多年前厕所门还都是有小挂钩的，哎，就挂侧面那个钩上，等于把门给固定住了。然后这个厕所门就不响了。他刚把厕所门固定住，一扭脸的功夫，又听见他们家厨房的门吱扭吱扭的这样响。这个王阿姨感到就特别莫名其妙，那时心里有点害怕了。你想一个女人是吧，到一个新房间里去，一个人，一般女人胆都小，再加上这莫名其妙的动声是吧，她心里就挺嘀咕的。看了一看，看一圈也没人也没嘛的，后来说还是进屋继续收拾去了。刚收拾一会儿，又听见那个厨房门吱扭吱扭这样响，这阿姨就有点害怕，就过去之后，然后她一看这哪来这么大风是吧？一会儿吹厕所门，一会儿吹厨房门的。然后她往窗户外面看，当时是天气非常的好，根本没有一丝的风，而且外面那个树叶啊，连动都不动，没有风。这阿姨心里就感觉到已经七上八下，就觉得啊，就是有奇怪事儿。然后她也是把这个厨房的门，哎，也用那个挂钩给挂上了，哎，两个门都固定死了。然后呢，她呢，就是该忙活嘛就忙活嘛，是吧？都固定死了，也就没有再出嘛其他的动静，是吧？阿姨还琢磨，可能是背不住，是不是这个新房子这门是吧？它有那个热胀冷缩，都那是木头门了，是吧？哎，不是这么的这个调的位这么准，自己在那儿背不住摆动啊嘛，还自己这么安慰自己呗。然后呢，等转天正好是周末，哎，他的女儿不上学，就陪他一块在家一块收拾啊。在收拾过程当中，也出现了这个门不停的这样吱扭吱扭这样响，而且说实话，你看着这个门没有动，但是来讲，它仍然发出这种声音。所以来讲，就是他的女儿当时可能还是个学生，就特别害怕。然后咱这阿姨呢，只能是劝她闺女，就说啊，没事没事，这是那个新木头门，这潮气比较大，是吧？可能自己在那儿震没关系，就安慰那孩子呗，是吧？别把孩子吓着。但他心里就咯噔一下，就觉得啊，这房子不老太好了，是吧？是不是有嘛事儿？但来讲，你想那时候安置房，2000年的时候，你也不可能说是就因为这个马上这房不要换就得走，是吧？哪那么简单事儿？对普通老百姓，土木不能煽动，是吧？哎，那你只能是看情况吧，继续在那儿忍着呗，是吧？哎，等到第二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奇怪的事儿就发生了。不知道睡到什么时候啊，突然间咱家阿姨就清醒就醒了，然后她就在那个黑夜当中啊，睁着眼就这么看，忽然间她就看见一个白色的这么一个影子从远处就向她飘过来了。嚯，这个影子啊，1人多高，应该是个女的啊，穿的是那个又白又长的那种白色的裙子，而且头发也是披散到地，也是白色特别长的头发，脸什么都看不清，就像低着脸一样，一团的气，就是白乎乎一个白影子从他就飘过来了。咱那阿姨就看傻了，这也不知道自己是做梦是亲眼看见，反正当时他是特别清醒的头脑，就看见这个影子就放他飘过来了，然后就飘到他跟前就停住了，然后呢就感觉那个影子是
盯着咱这阿姨，咱这阿姨呢也就看这影子，两个人这样对视得有10几秒钟，然后那个影子突然间，哎，就往后错，哎，就像那个平移一样，啪就往后飘，往后飘呢，哎，越飘越远，越飘越小，最后哎，等又到了他那个卧室门那的时候，哎，铁门上一闪就没有了。然后咱家阿姨呢，就当时感觉特别的惊恐啊，但是也没敢声张，怕把这家里人呢就吵醒，那个家里人害怕。然后他心里就琢磨，哎呦，这坏了！看这间房子，别看是新房，在之前已经有人在这住了。这是过来警告他，就是嘛呢？这是我的地方，你让阿姨他们家人搬走，是吧？真是地盘，知道就这意思。然后咱阿姨哪能搬走去？你不可能搬走啊！然后这件事儿也没声张。完了之后呢，又隔了1、2天，阿姨晚上就半夜就做梦，就梦见一个女的啊，哭哭哒哒就跟她就说。他说：“那女人就说，哎呀，姐姐呀，你看我今年才52岁，我不想死啊，是吧？你看这个人间多好，我不想死，我也不想走啊，您能帮帮我？”在梦里就跟那女人就说：“你看你52岁，我53岁，咱俩都是差不多年龄大。你说人间是好，但是啊，你看你就是这个命，是吧？你应该认命，哎，你还能去更好的地方，你总停留在这儿不也不好吗？是吧？”哎，他在梦里还劝那个女的啊，然后呢，越说呢，他就越清醒，最后把自己呢从睡梦中给说醒了。醒了之后呢，咱俩一看，哦，原来是场梦，然后呢就想去厕所。他一起身一起来，就感觉后面有人跟着他一样啊，因为胆小，黑灯瞎火的，他就想把那个过道灯给打开。这么一开灯的时候，本来是灯管一开，啪，我就整个亮了。可是当时那个情况不是。一开灯之后，那个灯管啊，一个红色像烟头这么大小，一个小红火苗，让我啪的一声就给憋了，还跳闸了，这咵的啪的一声，给这阿姨吓一跳，啊，一吓一跳，那么一喊，哎，他爱人就醒了起来了，起来之后，哎，就把那个闸门给合上，一开灯，他整个厅就都亮了。咱阿姨呢，心里还是比较诚实的，就这样也没跟家里人说这些他经历这乱七八糟的事儿。然后呢，等转天天亮了，家里人都走之后，他就隔着空气就开始说拜上。咱家阿姨就说啊，就说那个屋里头那大仙儿是吧？大神，那个不管您怎么样吧，反正您看我们也穷家和业在这儿是吧？我们也是搬到这儿来了，就是什么呢？哎，您呢就是说是包容一下我们是吧？您就别找见我们了是吧？哎，您就打好就去哪儿，需要我帮助您就说话，我只要能帮我尽量就帮。一直在那就是作揖啊，就是那个说好话，一连说了好几天。就过了2天晚上，咱阿姨就迷迷糊糊又睡着了。睡觉的半梦半醒之中，就听耳边有个女的一直跟她说话，就说：“姐姐，你每天念100声佛号，回向给鬼道众生。”然后就这句话，你每天念100声佛号，回向给鬼道众生。一直呢，就这句话在阿姨耳边呢，就是来回家扔绕的，来回家是说，最后把咱阿姨给说醒了啊。说完之后，咱阿姨琢磨，哦，这是人家点拨我来了，是吧？哎，告诉我这么一个方法。然后从那以后，咱那阿姨呢就入了这个老师这个门了。然后每天呢都念老师的名号，回向给这些鬼道众生。您别说，念了一段时间之后，家里乱七八糟的那些奇闻异想干嘛就没有了，而且这噩梦啊、怪梦干嘛也就都没有了。那女人呢也就再也没有出现。您说这多有意思是吧？哎，像在咱们这个空间呢，恐怕有不同的这个磁场，同时居住是吧？有的时候呢，不知道什么因缘就碰到一起了。其实来讲，万一碰见，你也不用说是非常的大惊失色干嘛的。其实来讲，一般情况下碰见的这些朋友们，基本上对方是对你都是有一定的因缘，并且说呢，他也是很可能是来有求助于您的啊。有的时候呢，念念老师的这个名号啊，念念老师的课文呢，就是回向给他们，对他们可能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帮助啊。说到底呢，还是老海那句话，就是作为咱们凡夫俗子，就应该心怀敬畏，多做善事，莫问前程。今天咱这故事啊，是安徽的一位网友姐姐给我提供的故事素材，在这里老海表示衷心的感谢啊。咱这网友姐姐她现在是住在安徽，但是她的老家呢是在江苏的南通啊。她就说这2年呢，感觉自己的运气不是太好，
尤其呢是在这个财运这方面有点困扰。你像这人家南方人呢，他都有一个意识，就是嘛呢？一到有不顺了，别扭的时候，他就会考虑到，是不是这老家这个祖坟有什么问题啊？是吧？是不是这些年没回老家，这祖坟上有没有什么变动？对这个整个家族，对自己的这个健康啊、运势有没有什么影响？是吧？咱那姐姐就想到这一步了啊。然后呢，他就跟着2位师兄，我感觉他们都是修炼的人啊。然后就一块儿呢回了他的那个南通的老家啊。到了老家，到墓地一看，他那墓地啊是埋葬的是他的爷爷奶奶还有祖辈的祖先啊。到那儿一看，果不其然出问题了，就是嘛呢？因为这江苏南通，人家这南方小城啊，这些年发展非常快。在这个墓地的这个上空啊，架设了很多的高压电线、高压线网，就是那种输电的那种电线，大铁塔上面架着电网，是吧？去哪个方向全都有。所以呢，就在这个墓地这个墓园的上空啊，形成了一个高压电网网状的这么一个结构。在咱这种结构啊，在咱们这个传统学说上来讲啊，这叫天罗地网。你想，在天罗地网下面，你说对这整个这个家族的运势能是有好事吗？肯定会受到一些不好的影响啊！一看这种情况呢，跟他一块去，他有一位师兄，人家会做这方面的这个操作，是吧？就在那儿开始就是操作这种法事啊。然后呢，最后又在那些这个铁塔、铁架子那底下，铁架那上面呢，贴了那种黄色的那种符啊，带很多字儿的那种符，就贴上了。贴完之后，操作完之后，咱这姐姐呢，也心里呢也就觉得特别的踏实，就觉得这样应该差不多，就发自内心有种欢喜，是吧？看来就能解决好。然后呢，他们就是当天就出了这件事呢，晚上他们都是住的宾馆，跟这2位师兄啊，还有他呢，都在宾馆里住。然后晚上他有一些老家的亲戚到宾馆里看望他们，大伙呢坐在房间里一块聊天啊。聊天过程当中，他就听到啊，就是他那宾馆对面的那个房间里面有一个小孩哭得特别厉害。这个孩子年龄不大，应该也是个婴儿1-2岁，有这意思吧。可是啊，这个哭声非常的奇怪，撕心裂肺的，很不正常。你想，咱这网友大姐也是做母亲的，人家也养过孩子，一听这音儿就不对，这孩子。后来之后一直这样哭这样闹啊，也比较吵人，是吧？那阵天已经晚了，整个楼道里头这个人呢，可能都休息不好。关键不是对这孩子身体本身也不好，这么哭也不是事儿。然后呢，咱那网友姐姐就跟他那师兄就说了，您是不是给帮忙，别让那孩子哭，您听着是多难受。而他师兄就说不想这些管这些闲事儿，但是咱这姐姐一直求他的师兄，是吧？因为女人嘛，心比较善。然后他师兄行啊，好。然后呢，就让他另外的一位师兄陪同一块儿去，有2位师兄啊。然后呢，就给他另外一位师兄呢，又是一个这个符咒啊，就说嘛，你贴在对面那个门上面，贴门外头。然后呢，咱这位大师兄在这就开始持咒，就开始操作。你别说啊，持咒持了将近不到2分钟，有1分多的时候，对面那孩子就不哭了，安静下来了。一直到转天早晨他们退房的时候，这孩子也没哭一声。你说这非常奇怪啊！后来之后，当时1-2分钟过后，这孩子不就不哭了吗？咱那网友姐姐的一位堂妹当时也在现场一块聊天，就觉得这个师傅啊本事特别大，然后呢就软磨硬泡，就说师傅您给我也来一张这个吧，是吧？来张这个咒我回家贴我们家车上，我就开车2把刀，出门光害怕，我贴车上能不能就是说是避免一些不好的东西，是吧？而他师傅说行，人师傅也比较慈悲，也送给这堂妹这么一张符咒，是吧？然后呢，他们就完成了这个江苏南通的这么一个行程，就回来了，感觉还挺好。就是现在不1月份嘛，就是在12月份的时候，然后他那个咱这网友堂妹呢，突然间给咱这网友就打电话就说：“哎呦，姐姐，您可不知道，您走之后啊，这个他这堂妹又开车上山，反正就是那边都是山路，是吧？走的是山路，是吧？开车本来就2把刀，然后那天啊，他们这车上坐着好几个人，他堂妹这一家人都在车上。她老公开车，她还没开车，然后迎面就过来一辆大卡车，山路，卡车速度还挺快，而且说是路还很窄，
眼看就快躲不开了。他堂妹当时都已经撒手边，就说完了，今天就算结束，全家都得完，你知道吗？就到那种情况下了。哎，您说这怪不怪啊？就是说不知道哪么一个机缘巧合，他们竟然跟那大卡车给错过去了，是吧？这么窄的路，对面来的这么气势汹汹，这么快的速度，他们竟然就是说不知道什么状况下，竟然躲过去了，只是车的侧面给刮伤了。哎，你人都没事儿，这不等于是捡了一条命吗？后来之后，咱那个网友姐，咱网友姐，她这个表妹就说是不是我那车上贴的这师傅这张符咒就起到作用了，等于救了我们全家人，就马上就给咱那网友打电话，跟他交流这件事儿。然后呢，咱这网友也感到非常惊讶哎，就觉得这事儿非常的这个很神奇。你看，咱那个铁塔上贴的这个符咒，那天晚上那孩子哭。又在对门上贴了这张咒，然后1-2分钟之后，那孩子就不哭了。这回他这堂妹又经过这件事儿，是吧？他车上不贴了一张吗？是吧？哎，能避一个大难，咱这网友也感到就是也非常神奇是吧？后来咱网友跟我讲，他在一个偶然的机会看到我发的视频了。我的视频介绍什么呢？介绍咱那个楞严咒，就是这个我跟大伙儿一直介绍过，一直相关视频一直都被封杀，你知道，就是这楞严咒。咱那网友姐姐她偶然发现到我视频里这个楞严咒，她突然间看见这个楞严咒跟咱这师兄给人贴那几个咒一样。后来他跟他师兄一打听，没错，他师兄贴的也就是楞严咒。他就感觉非常的高兴，非常的欣喜，然后马上呢就在我那橱窗里边，等于就下单了，就请了一大堆楞严咒回家。他说这东西有嘛事我也贴上，确实是非常殊胜。为嘛老海之前一直跟大伙儿介绍楞严咒，就是楞严咒是佛家第一大咒。您看那上面密密麻麻的嘛。第一大咒，第一来讲它是最长的一个咒，2000多个字。第二来讲它的这个地位在佛教当中是非常的重要的。只要有人在传播这个楞严咒，佛教就不会灭亡，就是这么一个重要的地位。而且说，他如果说是您把它贴到您的车里边，贴到您的门上、窗户上，还有说您手机上随身携带的话，所有一些不良场都会主动避让。他太殊胜了。哎，通过这个故事呢，正好是有这么一缘分，跟大伙儿再宣传一下这楞严咒。咱们是佛教第一大咒，正法正念。这个东西咱说实话，如果它是邪的歪的话，那就没有正的了。哎，就是这么一个概念朋友们好，我是老海。今天咱们继续给大伙儿讲故事今天咱这故事是天津一位网友姐姐给我提供的故事素材，在这里老海表示衷心的感谢。这是在1月2号，咱这位网友姐姐给我分享的她给我发的私信。她觉得在她身上发现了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在12月底的时候，也就是12月28、9号那意思吧，咱这位网友姐姐她不幸她那个阳了这咱这姐姐那个岁数挺大的，我估计得60多岁、50、60岁然后阳了之后呢，一直就是发高烧。听咱姐姐讲她得20来年没发过烧了。好，那些日子一直发到39度多，给自己烧得稀里糊涂的连着烧了3天。前2天的时候一个是昏迷状态，再来讲就是嘛呢，这腰特别疼。因为咱这种疾病对这个免疫系统破坏性是非常大的，所以咱那姐姐突然间烧这么一回还身体真受不了，腰疼的都坐不起来，一天到晚哼呦嗨呦。然后呢，每天晚上他儿子在11点来钟就是说给他来测体温来还真不简单。在这个第3天晚上的时候，这个烧慢慢就降下来了等于就是脱离那危险了，是吧？只要把那个烧体温能降下来，这人基本问题不大。但来讲呢，就是说是他这个腰还非常疼痛，坐都坐不起来就是在他儿子给他测体温时，他不得加温度表，不得等会儿吗？就在这个时候，他突然间不知不觉的自己他这个左胳膊就抬起来了，也不知道为嘛他是没有意识的，他就在那儿就是这么测了表了，他的手自己不知不觉就抬起来了。抬了一会儿，他才反应过来，感觉这怎么回事？他呢也就没太往心里去，是不是自己下意识有点稍迷糊了，把手抬起来是吧？他就把手放下来了，是吧？然后呢，就测完体温，一看温度降下来点了，感觉就没问题不大，就继续睡觉了。等到睡到夜里头，也就是说是1、2点钟的时候，忽然间
他这个手啊，这左胳膊又自己又抬起来了，一直就在那儿举着，并且呢，这回抬了一会儿之后啊，他就迷迷糊糊的，就感觉啊，就像有人跟他说话一样，是吧？也听不清，反正有这么一个意识。然后呢，他的这个左手的手心呢，就对着自己，就这样抬着，对着他不躺炕上，就这样对着自己。然后有个声音就告诉他，哎，你在你手心上写2个字，你随便写2个字。然后呢，咱那姐姐当时不是也是发着烧干嘛呢？就感觉啊，就是赶快把这个症状渡过去，把这个病除了，是吧？他就在迷迷糊糊用右手在自己左手心上写2个字，叫病除，把那病除掉，是吧？他写完之后，然后自己不由自主的就用这个右手在这左手上把这2个字给抹了一下，就感觉就是说把那个病除那病气给抹掉一样，反正那种心理暗示呗，是吧？就抹了一下，然后继续呢。他就睡着了啊，后来也就没再发生什么。可是早晨起来一醒之后，咱这姐姐感觉啊，精神特别好，烧也退了，嘛症状也没有了。原来这前2天啊，就是说是这个腰酸背疼的，坐都坐不起来，腰疼成那样啊，这回很轻松起来了，腰也不疼了，没事了。就是迷迷糊糊写俩字这么一抹，阳康了。你说这多神奇是吧？然后他是1月2号下午，他给我写的私信，跟我说是就这2天他发生这个亲身经历这件事儿。你说这多有意思！其实来讲啊，就像不管是什么疾病啊，多重的病啊，在另外一个空间，在咱传统学说上来讲啊，其实来讲那都是因和果，是吧？那都是一种，就是说你必须要经历的这么一个还债干嘛的这么一个过程，是吧？其实来讲没有病，在另外一个学说上来讲啊，咱在咱这个人间，你该治的治，该吃药吃药，该干嘛干嘛，就是另外一个比较玄学的学说上来讲，其实没有病这么一个说，很多都是还债，是吧？你看越是这个病的特别重啊，或者说是就是说很难受，其实来讲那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还债的过程。你看像咱那些人，估计啊，就是说人家有伤根有善缘，有人在忽悠他，也许是他的祖先，也许是他以前做过什么好事啊，人家有人来报答他了，给他出来这么一个方式方法，帮他把这个病气给除掉了。你说多有意思啊，是吧？咱们说跟那个童话故事一样，这是咱们网友亲身的经历啊。还有就这几天，还有不少我的那些网友啊，给我发私信，就是嘛呢？老海啊，我请了你那个八卦铜葫芦地钱，我挂我们家了。还有我请的那个朱砂的那个万联手串什么的，我请了。你看啊，到现在我都还没阳了，我已经就是坚持到现在了。其实来讲，像咱这朋友干嘛，他身体不见得就非常强壮啊，很多都是女性同胞啊。到现在坚持还问题不大。有的就说这确实是不是这种东西增强了正能量，帮他抵御了，是吧？你看我在说这个时候，我一讲这些东西啊，就有的人就认为是嘛，你看你又要买东西。其实来讲啊，你太狭隘了，真的。其实来讲，在我跟大伙介绍之前，像这种什么八卦铜葫芦地钱，像朱砂什么的，千百年以来，它就是起到一个提升正能量一个作用。我不介绍，人家很多人也全都知道，只不过我是通过讲故事啊，通过大众这个媒体啊平台啊，跟大伙儿再分享一下这方面知识。您愿意请，你觉得信，你就随处可以请去，你不见得非得买我的啊，你上网随便搜随便查，你信谁你就买谁都行，请谁都行，就是不要把这个眼光总盯在别人挣钱上。你这么狭隘的话，等于是你固步自封，你把你的所有的路都堵死了。对于我来讲，没有任何意义。很多朋友都相信老海在我这儿请了各种各样的东西，有的朋友感觉非常好，跟我分享一下，我把他们的回馈的结果跟大伙儿也分享一下，能够增强给大伙儿的信心，或者是大伙儿能有谁能受点启发，受点启迪。万一有一个人受益了，咱说实话，我就觉得我这件事就不白做，你说是吧？反正不管怎么样，作为咱们这个凡夫俗子，老海还是那句话，咱们就应该心怀敬畏，多做善事，莫问前程。好了，今天老海跟大伙儿讲这么一个小故事啊，有喜欢老海视频朋友，欢迎您关注、转发、点赞，谢谢大家，咱们下期再见，拜拜的您嘞。